投影曲线将一曲线投影到某一平面上，这就是投影曲线。那么这里首先呢，就需要有一条曲线，或者说我们说有一个草图。那么首先我们就需要建立一个草图，单击平面生成一基准面，在基准面上我们绘制草图，我们绘制一样条曲线的草图，退出。这个样条曲线的草图是在基准面上，这个实体表面是没有任何曲线的，什么也没有。现在我们是想把这个基准面上的草图样条曲线投影到这个特征的表面上，这就叫投影曲线。单击插入曲线中的投影曲线，我们将草图这里左侧就出现投影曲线的属性设置，有面上的曲草图或者草图上的草图。我们这里呢就以这个草图上的草图为例，我们选择这个样条曲线，选择面上的草图。那么投影面我们选中这个特征的上表面，特征的上表面我们通过反转投影可以看到样条曲线就能投影到特征的上表面上，黄色的这就是我们的预览小箭头，这就是投影的方向。通过改变方向可以得到不同表面上的投影曲线，单击确定投影曲线在特征的表面上就生成了。